这里是吃货的天堂，下起的雨每一滴都是彩色糖果，而第一道曙光照耀的是一座羊角面包山。这高达5层楼的玉米，在它的底部却是鲜浓的汤汁，还有着见光就打开的火腿鸡蛋草。这就是传说中的早餐岛。如果你在这岛上生活，只能带一件物品，你会选择什么呢？而阿鲁一行人遇到那奇怪的长毛怪之后，并未发生直接的冲突。1天后，阿鲁带着小松来到他从未到过的地方 ，Eagle 的美食研究所。进入后，身为厨师的小松被眼前的一切所惊呆了，各种各样的食材和成品从这里生产。要知道，世界上超过3成的食物都是从这里加工生产的。此时，向导小哥对他们说，研究所的所长已经在地下恭候他们多时了。当到达地下后，瞬间就把小松给吓尿了。好在这章鱼有强化玻璃关着，而这里并不仅仅只有章鱼，关键这些都是已经灭绝的克隆品种以及动物杂交而成的新品种，所以这里的动物也是千奇百怪的，而这些东西都是保密的，一般人根本不可能到达这里。突然，一只肌肉蟹出现在小松身后，原本还以为是有玻璃隔开，但下一秒小松又尿了。这玩意竟然不知道什么时候从他的房间里面跑了出来，管理员们惊慌失措。这时，一个光头大汉走了出来。肌肉蟹吓得一溜烟的跑了回去，并自己把玻璃降了下来。这光头正是所长，阿鲁只是上去打了个招呼。这光头还真是自恋，不过我还真是觉得他有点帅。所长告知阿鲁，黑暗美食会已经在行动了，这次他们的目标是长毛象。所长告诉他们，在洞穴中遇到的长毛怪很有可能就是美食会的机器人，而所谓美食会是一个为了一些顶级食材而不择手段的一个组织，所以这次所长找阿鲁过来的原因就是阻止美食会得到长毛象。突然在这个时候，他们身后爆发出强烈的欢呼声。而这正是研究所的斗兽场，这里的观众都是政府要员和商界大佬，而这里每次的收入都是数以亿计的。此时场中的比赛已经到了高潮，最后多罗金刚取得了这次的胜利。而接下来却是更加火热的战斗。首先出场的是17级的恐龙象，2号出场的是13级的长牙木人，3号出场的是10级的多罗金刚头领，4号15级的怪鸟杰拉德。这4头凶兽准备在场中一决雌雄。